Hello， 我是盖伊。很多健身新手敲碗说不知道上健身房该如何安排自己的训练动作，并且问我说，如果用全机械练全身的话，要如何安排自己的训练菜单？今天呢，我帮大家整理出全机械4天练全身，总共只有13个动作，超级简单，容错率高，绝对让你爱上健身。那这13个动作呢，只是一个大方向，随着一次一次的进步呢，重量慢慢的提升，你只要把这13个动作练好，就可以有很大的进步。4天主要分为胸、腿、肩、背。胸日、胸推、胸飞鸟、反向飞鸟、二头弯举；腿日、腿推、腿后勾、膝屈伸；肩日、肩推、侧平举、3头下压；背日、正卧下拉、反卧下拉、坐姿划船。大家可以先把这张表截图起来，把每次的训练重量都记录在上面，检视自己的训练强度是否有持续进步。整支训练示范影片，我会让大家看我目前的体态，以及我实际训练时的重量跟节奏，给大家做一个参考。第一个动作，胸推，给大家一个概念，重量跟肉量是有很大的关系，所以我们每天训练日的第一个训练动作呢，都会选重量较重、强度较高的动作训练。胸推不外乎就是2种器材在选，坐姿胸推跟仰卧史密斯。今天我选坐姿胸推示范，好处就是操作简单，容错率高。坐上来的时候呢，我们不急着推，我们先调整好座椅的高度，然后再调整训练行程，然后用一个轻重量开始暖身。在暖身的过程中呢，我们要检视一下我们自己，椅子会不会太低，导致耸肩；手肘过度打开，导致肩胛肌。在训练坐姿胸推的时候，不用刻意收紧肩胛，只要维持好沉肩就好。我只有在练健力的时候呢，才会刻意把肩胛下压后夹，拱背，来让更多的背部肌群支持我撑起大重量。而当我在训练肌肥大的时候呢，我只会维持好沉肩，感受孤立肌群的感受度。那这个动作我的正式组会是72.5公斤，12下3组，组间休息90秒。大家可以看一下我的训练节奏：慢推、停顿、慢慢放，并且不会放到最底。当你放到最底，也就意味着你每下都要重新启动，并不是这样不行，而是我们今天的目的呢，主要在练习抓感受度跟雕塑体态。第二个动作，蝴蝶肌夹胸，这个动作一样超级简单，容错率高。同样的，我们坐上来之后呢，先不急着开始夹，我们先调整一下座椅高度，然后再调整把手，然后我们用一个中等的重量开始暖身。后面的每个训练动作都一样，先调整好再开始训练，我就不特别口头说明了。这个动作我的正式组会是65公斤，12下3组，组间休息90秒。训练节奏慢夹、停顿、慢慢放。这个训练动作的目的在于针对胸大肌靠近内侧做孤立训练，除了能增加胸肌肌肥大外，还能强化胸部肌肉收缩与感受度，很适合练习控制，找到胸肌的发力感。第3个训练动作，反向飞鸟，训练我们的三角肌后束。大家可能会想说，奇怪，三角肌后束不是应该放在肩日训练吗？这是因为我们的肩日训练的隔一天是什么？背日，对吧？而背日的训练动作呢，都需要三角肌后束的参与。为了不影响背日的训练品质呢，所以我会把三角肌后束的训练动作呢放在胸日一起练。夹胸练完呢，可以直接用同一台器材训练三角肌后束，简直太方便了。先做一组轻重量暖身，找到三角肌后束的感受度。动作要点在于，你的肩胛不用刻意在训练时后夹，这会让你的训练部位转移到中下斜方肌。当然这也是一个训练方式，只是如果要好好把重量吃在三角肌后束的话呢，我们就保持肩胛稳定，不刻意移动。我们现在徒手感受一下，我们把双手向前伸，掌面朝下，然后这个是后移，这个是前移，这是后移。这是前移，我们就保持前移的动作。那如果你在肩胛后移的时候呢，你的双手可以打开超过180度，但是肩胛前移的时候呢，大概160就会卡住了。而我们要的就是这一段的训练行程，感受吃进我们的后三角，而我们要的就是这一段的训练，双手往前延伸。往外画圆，而不是后夹。训练节奏慢开、停顿、慢慢放。这个动作我的正式组会是31.5公斤，12下3组，组间休息90秒。很多人在训练这个动作的时候呢，会太在意重量，而导致过多的背部肌群参与。
反而没有很好的孤立三角肌后束。三角肌后束并不是一个很大的肌群，我们要确保适度的重量，好的动作模式就好。此外，三角肌后束也是一个相较于其他部位较难掌握感受度的肌群，这时候更应该用轻重量去训练就好。最后一个动作，二头弯举，这是一个大家最会发力的部位了。日常生活中呢，很多动作也都会用到二头肌。然后健身房呢，最常见的就是这种弯举器材。固定好手肘位置，找到一个舒服的位置后呢，先做一组暖身组，再开始正式组。训练节奏呢，慢举、停顿、慢慢放，并且不要放到最低。这个动作呢，我的正式组会是31.5公斤，12下3组，组间休息90秒。在训练我们二头肌时呢，如果你上心时会整个人飞起来，用杠杆的方式拉起，那这个重量对你来说就太重，降重，找到良好的动作模式才是王道。当你今天训练完呢，会期待下一个训练日的到来呢，这就是一个非常健康的心理状态。健身是这样，不论在你心情好的时候，或是在你情绪低落的时候呢，你都能够持续来健身房锻炼，就已经非常成功了。健身呢是一个生活习惯，不用觉得踏入健身房就是要死命的练，把自己练到后几天都眼直筋酸痛，才算是有达成目标。虽然在这种大重量、高强度的训练结束后，你会有满满的成就感，心情愉悦，但也要看看自己有没有办法每周4天，持续好几个月都用这种状态来健身。所以我其实建议刚开始健身的人不用刻意把训练强度拉到太高，而是把重点放在每次的训练都能有所进步。不一定是重量上的成长，你的动作变标准，你的神经征召更好，感受度变好，都是很大的进步。最重要的是，你每次训练完后是开心的，是能够期待下一次的训练日到来。欢迎来到第2个训练日，腿日。那很多人呢都会想跳过腿日的训练，总是想着上肢粗壮就完事了，尤其是男生。但是腿日呢，对我们的生活品质以及比例来说是非常重要的。第一个动作腿推，可以选择腿推机或是像哈克深蹲这类型的器材，主要差别在于呢核心参与了多少。我自己会大推哈克深蹲机，但今天选择健身房常见且简单的腿推机示范，主要锻炼股四头肌、臀大肌、股二头肌、小腿肌群。随着踩踏的位置不同，刺激的部位也不同。脚踩得越高，臀大肌以及股二头的参与就越多；脚踩得越低呢，你的股四头、腿前侧的负荷就越大。脚踩越宽，内收肌参与的越多。刚开始我们不用想太多，找一个适当的距离，不用太高也不用太低，差不多在最低点的时候呢，膝盖略低于脚尖一些，双脚微微外八。膝盖顺着脚尖的方向走。在训练腿推肌时，有2个比较重要的地方要注意。第一，下背尽量平贴靠背，如果重量过重时，下背又拱起，容易造成脊椎的压力。第二，发力推起时呢，不让膝盖完全打直锁死，而是保持微弯，维持住肌肉张力，避免膝关节受伤。这个动作我会做140公斤，12下3组，组间休息90秒。训练节奏：慢推，慢慢放，搭配呼吸。发力时慢慢呼气，下放时吸饱气。第2个动作，腿后勾肌，强化我们的腿后肌群，尤其是股二头肌，有分坐式的以及俯卧的。我大推这种俯卧的，可以让你在身体保持一个轻松稳定的状态下，专注感受腿后肌群发力。训练节奏：慢勾，慢慢放。后勾时让护垫触碰自己的大腿后侧，再慢慢下放。这个动作我会用42.5公斤，12下3组，组间休息90秒。大家可以注意一下我的训练行程以及节奏，不用太仓促，缓慢而平稳的把每次训练行程拉满。如果无法做到底，那就降重。最后一个动作，膝屈伸肌，训练腿前侧肌群，坐姿固定，调整好器材高度，大腿后侧与背部贴紧坐垫，将腿向上伸直，再慢慢下放。这个动作呢，对于膝关节的压力比较大，所以训练时重量不用太重，好好稳定训练节奏，感受腿部肌肉拉伸感。训练节奏呢，慢起，停顿，慢慢放。这个动作我会用72.5公斤，12下3组，组间休息90秒。2天的训练结束了，想要增加成效呢，除了训练之外呢，恢复也是很重要的。每天摄取充足的蛋白质，帮助你肌肉修复。一次次的破坏之后呢，再重建，让你的肌肉越来越强壮。摄取充足的蛋白质呢，帮助修复，进而让你的体态越来越好。药师健活期间推出了大豆蛋白粉，来自美国原物料，纯植物来源，饱足感高，不易引发过敏，较稳定的胰岛素反应，适合全素、奶蛋素、乳糖不耐症或避免动物性产品的人，
我会在上午以及训练后饮用，补足一日所需蛋白质。目前新品发布期间，有影片置顶的链接进入，会有7、9折的组合价，每组限量300组，比官网的价钱还要低很多。我个人很推原味、可可、燕麦3种口味一次满足的组合，搭配本片一起服用，帮助你增肌减脂，达到最高效果。链接呢，我会放在影片下方的说明栏以及置顶留言区，请大家多多支持。来到第3天肩日。肩膀是公认练起来 CP 值最高的部位。如果你有厚实宽大的肩膀，你的整体比例会看起来非常匀称，视觉效果上呢，也会让腰看起来更细，头看起来更小。第一个动作，坐姿肩推，你可以在健身房选择任何一款肩推机，或是用史密斯。我个人呢会比较推史密斯，不过操作起来的步骤呢会多一些，所以今天用肩推机来示范，非常简单，效果一样好。只需将座椅高度调整适宜，下放到最低时，手肘略低于肩即可。手把太低会让肩推角度不自然，增加肩关节压力。吸气后稳定核心，发力上推，过程中慢慢将气缓慢呼出，尽量将后背部贴至椅背。这个动作主要针对三角肌前束做锻炼，同时也会训练到三角肌的中束以及肱三头肌。如果在锻炼时手肘打太开，可能会增加肩关节夹击，所以在训练时我们可以先将手肘稍微往前移动，推到顶端时呢，不要完全将手肘锁死，也不要将重量完全放掉。整个过程维持张力在肩膀上，慢推，慢慢放。这个动作我会用各50公斤12下3组，组间休息90秒。第二个动作，机械侧平举。我们用最一般、最常见的侧平举机械锻炼就好，它能很好的孤立训练三角肌中束，雕塑肩部宽度，建立倒三角的视觉效果。调整好座椅高度，让护套大约卡在上臂靠近手肘的位置。在操作时呢，我们优先注意自己的斜方肌有没有过度代偿，上半身可以稍微自然前倾，手肘向前以及向外抬起，记得是向外而上的画弧线，不是直接上抬。那最明显的检测方式呢，就是看一下自己在训练时有没有耸肩，大家可以比对一下这两者的差异。训练节奏我会抓慢举、停顿、慢慢放，避免爆发性的推力，应稳定施力，慢慢控制，感受重量稳稳的吃在肩膀上。这个动作我会用32公斤12下3组，组间休息90秒。最后的动作，滑轮下压，针对锻炼肱三头肌，我们找一台 cable 滑轮以及 V 绳，高度调整大约到肩部的位置呢，用身体的重量把绳索下压后，双脚前后站或是平行站都可以。重点是避免身体晃动或借力，让肘关节当成唯一的支点。上臂尽量靠近身体，手肘固定。训练时呢，可以让绳索平行绳索，让每次的力线相同，才能检视自己的动作是否一致。训练节奏慢压、停顿、慢慢放。这个动作我会用20公斤12下3组，组间休息90秒。我们来到第4天背日，练背的好处非常多，除了能改善体态之外呢，也对日常的功能以及运动表现有非常大的帮助。我们今天呢会做2个垂直拉，1个水平拉，全部都用这台 cable 完成，非常简单。第一个训练动作，正握滑轮下拉，训练背部肌群的经典动作。握距髋与肩可以先抓约1.5倍肩宽，手掌朝前，先用身体的重量拉下来后，双腿固定在大腿垫下方。在训练时，肩胛位置与躯干稳定是最重要的。下拉时，肩胛顺势自然下压，将杠向下拉至上胸或锁骨附近，肩胛向内夹紧，感受背肌收缩，身体自然后倾再回正。不用太刻意控制身体的角度，我们可以先徒手练习找到肩胛控制。双手向上伸，肩胛放轻松，再到肩胛向下轻松，再到向下收紧。在训练时就是要做到这一点。训练节奏慢拉、停顿、慢慢放，控制动作不要回弹。大家可以比对一下两边的动作。放杠时保持控制，手臂不需完全伸直，保持背部肌肉张力。如果身体过度晃动，用惯性去带动，虽然可以做很重，但效果都没有轻重量慢慢做来得好。这个动作我会用63公斤12下3组，组间休息90秒。第二个动作，反握滑轮下拉，可以用同一台 cable 或是反握背拉机，更针对阔背肌。握距略窄于肩，同样挺胸收肩胛，胸部稍微抬起，背部保持自然弧度。下拉时，肩胛顺势自然下压，再用背部发力，避免耸肩，用手臂硬拉。训练节奏慢拉、停顿、慢慢放。
避免利用反弹或借力快速拉起。这个动作我会用56公斤，12下3组，组间休息90秒。最后一个动作，坐姿划船。因动作的路径不同，不论是垂直拉或是水平拉，都是针对背部肌群训练。但水平拉更能提升背部的厚度，让更多菱形肌、斜方肌参与。你可以用 cable 或是划船机训练。双脚踩住踏板，膝盖微弯，腰部打直，胸挺出，背部自然就好。避免驼背或耸肩。这个动作呢，比较特别的地方在于窄握跟宽握所刺激到的肌群会不太一样。我会建议大家可以先用较轻的重量练水平宽握，刺激强化上背、斜方肌以及菱形肌。训练节奏慢拉、停顿、慢慢放。下放时呢，不要完全放松，避免启动时上半身前倾借力。这个动作我会用49公斤，12下3组，组间休息90秒。以上就是我为大家准备的新手健身房全机械器材4天13个动作练全身。这次的全机械训练课表，它是一个大方向，意思就是你只要好好专心把这13个动作练好，你的身材就可以进步的非常多。另外，大家应该有注意到，每个动作都是12下3组，组间休息90秒。训练节奏呢都是慢、停顿、慢慢放。这并不是一定，而是一个大方向。等到你进步到一定的程度呢，你的动作模式建立起来呢，就可以慢慢的加入一些大重量、低次数或是一些高次数的耐力组。总之，我的目的就是让想踏入健身房的新手们能够用最简单、最安全的方式去训练，不用记太多东西。每次去就是在1个小时之内把3到4个动作好好练好就好。等到都熟练之后呢，就可以慢慢的加入一些自由重量的训练动作。下一支影片呢，我会出全自由重量练全身的影片，帮助你更完整的锻炼。最后记得呢，影片下方的资讯栏以及置顶留言区有大豆蛋白粉的购买连结，搭配这支影片，让盖伊辅助你增肌成功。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